我平常都假的啊，没有，唱歌都对嘴啊。你才丑，你全家都丑。我觉得今天就给他说出来，到底是说出来，说出来，你们自己去掉。大家一起来唱歌，因吃鸡的事。Girlfriend Talk Show， 欢迎吴先生。天哪，你终于来了耶！那你有看过我们这个单元吗？有啊，可是改歌词我也是算是小有名气。对对，就是因为这样，的我们很怕。今天改的歌就是通常都是一些很红的 K 歌，所以我应该会知道。对对对，哦，你想要先还是我们先？因为我怕就是你们没有台阶下。我觉得还是我们先好了，不要一开始就让他震折住。好，那我们由王彦之先开始第一题。OK， 第一题老师呢，我就是有准备这首我很喜欢的歌。什么？尽量你尽量改掉了，有听过吧？ 我有听过。吴先生好，这歌还蛮红的啊，这是阿密特的代表作。不是啊，不是啊。那我们第一首掉了，由王彦之挑战，老师请下。微弱的风筝都。天里飘着灰，不去手中缠线的那个，还有蓝天色，已经忘词了吗？怎么去飞？怎么适合？手机钱包掉了，手机钱包掉了，信用卡却没了，不能打工，这也不能接。瞳孔没有颜色，银行没有余额，拜托小姐帮我叫辆救护车。OK， 好黑的，蛮厉害的。你有被震折住？我有被震折住，因为其实掉了那个阿韵是蛮难压的一个韵，所以我全部都用了带过。你有发现吗？我有发现，对，开始比较混。我银行原本以为你要讲存折，令我非常的惊艳。可以吗？没有余额，比较符合那个感觉。因为存折搞不好还有余额。对。天啊，这逻辑推理没有余额就没有余额了，没有余额就是没有，就没有什么都没了。那可以吗？我们要换你挑战了，这个成绩可以吧？那你愿意拿这个没有接线的麦克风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我最想要拿没有接线麦克风。还是其实你平常都我平常都假的啊，没有，唱歌都对嘴啊。常常一个跨年晚会怎么样？很多对嘴都没有被发现，我真唱却要被干掉。我觉得今天就给他说出来，到底是说出来，说出来，你们自己去掉。整场有多少人对嘴？啊，好笑，太凶了。我以为你是这个气氛的，你是这个气氛。对对，好，那我们就立刻来挑战了。这首他很喜欢，对对，超爱。这首是杨丞琳的《年轮说》。哇哦，真的是杨丞琳的代表作。老师，音乐请下。看成长的痕迹，太好听了。熬过我生命，篆刻我的掌印，计算着我。来喽，一份卤味豆皮。一份卤味豆皮，吃的是不是？对。一份卤味豆皮，两包咸水鸡，三串炭烤玉米，四碗芒果雪花冰。好饿哦！点了车轮饼，奶油加芋泥，熬到澄清。啊！再继续，再继续！天哪 ，OK 了。我觉得这个影片可能所有的夜市的阿姨都会截下来放在门口，非常适合放夜市。真的，对，就我觉得他的比你更高级。怕了吗？现在怕了吗？我刚不是呛一下吗？我真的，我怕，但我很想跟你一起合唱。这什么逻辑？我觉得这首呢，我们就还是你唱，但是我们在旁边也会同时即兴。这首歌就是 SHE 的代表作哦，是代表作，所以三个人一定要唱一下的，啊。会不会变告别作啊？他们至今没有新作品。你这样子，我们一直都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不要闹了，不要闹，看一下，看一下，明年帮他们写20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唱一下这首歌。好，17，那是我们，那是我们，从还懵懂的青春变成最重要的人。阿姨，培根蛋饼，再来一份。阿姨，培根蛋饼，再来一份。一份。我的温奶茶有点太冷。OK。萝卜糕加蛋不加胡椒粉。
为生。我觉得可以的吧？他真的强啦。OK， 真的有平手有，因为所有的歌手来都会平手。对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就比赛的部分就到这里。但是你不要以为就这样结束喽，还有啊，还有。我跟你讲，我们只是假借要接歌，其实我们接下来有非常严刑拷打的部分。我们两个咄咄逼人起来，真是不得了。对，而且真的是，而且我们是双声道，就你没办法停止。对，没有办法。快问快答。第一题，如果接下来人生只能吃一种食物到永远，你要吃什么？只能吃一种哦，就一直吃，一直重复。饭。天哪，饭就只有白饭。算了，葱油饼好了，葱油饼。第二题，你要怎么决定，就是写这首歌到底是要给别人唱，还是要自己唱？这个通常是别人决定，对，因为别人找我写歌，我才会开始写啊。那如果跟你邀歌，可以先听过，还是说就只能就是不行？当然可以先惊喜包。我常常被退歌哎，真假的？而且谁敢啊？而且很多事后大红的歌都是被退过的，像喜欢寂寞啊，就是被惠妹退的啊。惠妹不行，她专辑还没还我。好，下一题，你有很多的女明星的闺蜜，太多了太多了，那有没有什么秘诀才可以跟就是你知道？那些都是假象啊，假象怎么意思？因为讲我就是比较安全牌。因为我从小到大都是担任这个角色，我很多女生的同学，她们要偷偷跟男朋友约会的时候，都跟他们家长说在我家玩。他们因为家长对，然后因为大家都很信任我，所以大家都会觉得说跟他 OK， 跟他交朋友 OK 的。就班上很多班同学说，那明天去清风家。对，结果搞得我好像人缘很好，殊不知其他都没有来找。OK， 就边缘人了，其实没有朋友。所以现在要对着镜头否认说那些人都是你的闺蜜，你要这样子是不是？没有啦，还是有一些真的很好的朋友啦。好，我一直来问这个，就是很多的病友呢想要知道真假音的转换，不是真假音的转换，很多病友转换都是你刚才说想吃饭，是谁说你刚才说想吃饭的？请继续。很多病友想要学习真假音的转换，我们可不可以请就是真假音转换的天王可以帮我？我有什么知道这个称号？对，就感觉好像比如说两只老虎，感觉清风就会唱跑得快，就会有一种就是一直没有他们是没有什么东西，还不知道。你要不要就示范一下？两只老虎，真的？两只老虎吗？对，两只老虎。两只老虎，两只老虎，跑得快，对，跑得快。好文青啊！对，这跑。一直没有耳朵，一直没有尾巴，真奇怪，真奇怪。我不行，我现在去华山，我现在就要出发去华山了。去华山干嘛？就文青在这边集合啊！这一题一定要请你就是帮我做主，因为我有一些就是酸民一直酸我。帮你抢回去。对，那请你就念这个我找出来的一个酸民的留言，然后你帮我念完之后，你再帮我回复他。两个丑女拍垃圾废片不打紧，但为何不整形先？才丑，全家都丑。丑八怪！你不但人丑，你还心丑。我跟你讲，心丑是万恶的深渊。你的存款没有余额，你的人中都长痘痘。世界的垃圾就是你制造的。OK， 我觉得很棒，很气。消火。OK 的。对啊，两个女生这样白白嫩嫩的，皮肤那么好。她没有说漂亮，就是漂亮的一种啊。OK， 漂亮有很多面相。就是这样才可以跟女明星当闺蜜。还有没有哪一个？还想看吗？再一个。想。我跟你讲，这个真的过分了。我想看更过分的。好，我觉得来，你喜欢这个吗？粉丝很过分的。好，来你看。你笑太开心了。红之现在的脸根本中年妇女。肿，你才肿，你全家都肿、欸，你没有梗哎、欸，你都讲一样，你全家都肉包，他肿是因为他带肿，你肿吗 ？OK 你有肿吗？有肿出来讲啊，在网上面留言，出来，你有肿吗、欸？我跟你讲，清风，我们大哥，我们躲在他的尾翼下面，拜托了，求你帮我们做主，是我学妹呢、欸，你说他肿。我们附中出来肿怎么样？我们就带肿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带肿。OK， 好了，今天我们的题目已经结束了。结束了是吧？对。想再看一则酸民的留言？想再看太多，没时间了。Okay, 好，你再私讯我。我再私讯你。私讯。还是我去你留言下面回。好，谢谢清风，大家赶快听下新歌。吴清风先生，吴清风。谢谢，拜拜。谢谢。过不去的过去。一份卤味蛋饼，说错了，烤饼的概念，感觉还蛮好吃。母汤哦，其实这是一首很幸运的歌哎，你知道吗？因为给阿密特唱到的，不是因为 lucky。不好意思，那个，对不起，我的笑点掉了。